OK， 大家好，我是雪怪溜溜。那今天来到成都双流这边啊，一个越野的训练场地，参加一个 ADV 的越野培训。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离我确实有点远啊，骑车都骑了一个多小时。我最近有一个计划，就是一个大计划。You always got a plan, Dutch。想搞一台 ADV 来玩，然后像我们那种矮个子的玩家来讲的话，想把 ADV 给玩转，而且要去玩飞铺装的话，其实是需要很多技巧，不像快乐星，快乐星比较轻，随便搞就行了。上了一辆 ADV 的话，又重又高，如果想玩飞铺装就特别的难，所以说今天来。玩大场地了，不是。啊，往后挪一点。好。对，再低一点，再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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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点，对。行，再往后挪一点，尽量能够感受一下，能感受一下，知道吗？再来坚持啊，对，往后挪，往后挪。膝盖往后挪。对，就是往后挪。下去，敲一下它吧。
那个王者走。起来，起来。咋的了？哎，又蛋又蛋又OK， 那愉快的一天就这样结束了。那今天在场地上学习到了很多新的知识啊，还是很不错的。但是可惜的是啊，那个地方离我距离太远了，要不然都可以经常去那边啊练车。那只有在我们家附近找一块空地随便练车了。虽然进步的慢一点，但是总比自恋的好，对吧？那我这个伟大的计划，这 goddamn plan， 希望能够实现。好，那明天我就去找一个泥巴地，然后去练车，练起来。